女孩从浴室醒来，手被锁在架子上，嘴里含着东西叫不出声。她用力想要挣脱手铐，幸好架子不够牢固。她小心翼翼来到客厅，门被从外面锁住，怎么都打不开。她拿起电话想要报警，可电话连线都没有。转眼看到桌子上的包，赶紧掏出手机报警。此时有人从外面走了进来，女孩躲在床底屏住呼吸，两人玩起了猫鼠游戏。房间总共就这么大，很快女孩就被找到拖了出来。他把女孩放进浴缸，然后抱着她的头使劲往墙上撞，直到女孩失去意识。这一刻恶魔的脸上挂着满意表情，只有通过这种方式他才能获得快感。他就是臭名昭著的 Watchman， 本名鲁奇，暗网虐待直播软件的管理员，同时也是著名私立医院创始人的独生子，梁彦东虐杀空姐方可倩案的真凶。他从小就品学兼优，但父母感情不和睦，母亲甚至多次尝试自杀，最后把所有感情都寄托在儿子身上。这种畸形的母爱让他的心理逐渐变态，无法通过正常的方式与女性相处。某天母亲实在忍受不了这种生活，收拾好行李准备独自去开始新的人生。妈，你要去哪里？妈出去很快就回来了。你说谎，你要把我留在这里。佳琪，对不起，妈没办法带你走。陆琪觉得母亲也像父亲一样要抛弃自己，于是他选择极端的做法，像爸爸一样。你说什么？我知道了，要都是跟爸爸一样的事，你才不会走。觉得这样母亲就永远不会离开了。陆琪患有严重的精神疾病，无法分辨痛苦与快乐，总是把两者混为一谈。当他在折磨女性时，认为对方的惨叫是享受的表现，他也只能通过这种方式才可以填补空虚的内心。每次作案过后，穆雪松都会派人帮他清理现场，甚至还专门修建一栋别墅用来满足陆琪的变态需求。也可以说这是穆雪松囚禁陆琪的牢笼。之所以这样，是因为陆琪根本就是穆雪松的亲生儿子。当年鲁振生创办医院后，发现妻子背地里与自己最信任的助手穆雪松有染，连孩子都有可能不是他亲生的。他无法接受这种背叛，但由于医院刚刚创建，丑闻公布于众对生育的影响太大，只好忍气吞声将此事隐瞒了下来。陆振生从此变得极度暴虐，经常打骂妻子，将母子二人安顿在远离城市的别墅内。他极少出现，只有穆雪松找机会探望。某天穆雪松赶到时，发现陆琪背对着大门弹钢琴，他的妈妈倒在地上的血泊中。穆雪松没想到陆琪竟然会对母亲下如此毒手。妈妈不走了。他为了弥补对母子二人的亏欠，找机会杀死陆振生，霸占了医院，对外宣称抚养陆振生的儿子陆琪，获取了陆琪的监护权。陆琪的母亲也并没有死，穆雪松用尽全力将他救活，然后把变成植物人的女人安顿在医院的秘密场所里面。所以无论陆琪做了任何出格的事情，穆雪松都只会纵容。可这次陆琪施虐时被警察锁定了位置，他被逼上天台无路可逃。原本梁彦东已经安抚好他的情绪，新调来的养父画蛇添足提起了他的父母。想想看，从小把你养育到大的父母，你要是死，他们会有多难过？直接刺激陆琪跳了下去。都是蚂蚁。这里我无法理解，为什么从这么高的地方跳下去，并且后脑勺着地都可以抢救回来。穆雪松安排人给陆琪做了心脏移植手术，他就这么奇迹般的活了下来。为了证实陆琪就是 Watchman， 警方搜查了他的住处，但是摆放整齐的剃刀上并没有留下任何指纹，家里异常干净，很明显有人在警察赶到前已经彻底打扫了一番。任飞只好找来梁彦东帮忙。等他来到陆琪家后，立即进入了凶手的视角，以强大的犯罪心理剖绘能力，很快便找到了疑点。陆琪通过虐待受害人获得快感，当他回家的时候，身上残留着被害者的味道，当味道逐渐散去，靠虐待获得的快感也逐渐消散。而此时的他需要一个能彻底回忆杀人细节的东西，让他保持兴奋。最终几人在一间密室中找到了残留血迹的刀片，经过检验后，三枚刀片上残留的血迹和三名受害者一致，天使折翼案终于告破。可他们不知道的是，穆雪松为了儿子即将展开疯狂的报复。